大家好，我是小店。今天我们来修一台小店的玻璃洗衣机啊。客户反映说就是不甩水，这个水都已经污臭了，黑不溜秋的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个就是一个单纯的不排水而已。我们给它启动，打到单独脱水。启动以后，我们去看它的牵引器有没有工作。其实它是一点声音都没有的啊。啊，牵引器就是这个东西，它根本就没有拉过去，看到没有？按照道理的话，这个牵引器应该要把白色这个卡销往左手边拉，对吧？但是它一点拉动的痕迹都没有。那么有可能就是说牵引器的线断了，或者是说牵引器损坏了。还有一个的话，就有可能电老板根本就没有供220伏的信号电给牵引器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等一下再教大家如何排扫。现在我们先人为的把这一个水给它放掉。现在准备排水。我们排水的话，就拉住刚才我照住的那种白色的管子，往牵引器的这个方向，往这个方向啊，就这样扳住，看到没有？啊，拿一个手往这边扳住，它现在就已经在排水了，对吧？我们先把水排完。等一下，我们准备个万用表测量一下牵引器有没有220伏的供电。如果有的话，就是牵引器坏了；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检查一下看线有没有断，或者是说牵引器或者电老板有没有供220伏的电给牵引器，我们就能够迅速的锁定问题所在啊。如果我们就是说它水排不出去，牵引器也拉开了，但是它还是不排水，或者就是说我们人为的去排水，这个水管也不会正常的排水，然后它现在水位下降了，就是能够排水，对吧？如果人为的排水不能够排水，或者牵引器拉开了也不排水，那就说明排水阀那个地方被脏东西堵住了。像那种情况的话，是不需要更换任何配件的，直接将脏东西掏出来，这台洗衣机就能够恢复正常啊。但是它这一台不是，我们人为的将桶里面的水彻底排完以后，我们就去检查这个牵引器了。它刚才一点动作的痕迹都没有，对吧？我们刚才就是拉住这一个人为的排水，就是往这边拉住，让这一个排水阀打开，对吧？现在我们需要做的问题就很简单了。这个是它的牵引器，对吧？这个红色的线与这个蓝色的线在这里了。摸起来硬邦邦的，而且我们仔细看一下，这个红色线已经破皮了，看到没有？那么很有可能就是说线啊、短路啊，这些先不排扫，我们先看一下，它有没有供电，直接准备个万用表，将这个线束包给它打开啊。我们准备一个万用表，将其打到交流档，然后找到牵引器的这两根线破皮，然后启动单脱水。能电压真有效值235.9伏，对吧？它这两根线有220伏的供电，但是牵引器根本就没有动作。那么像这种情况，我们不需要考虑啊，一般都是它的牵引器损坏，也有可能是牵引器的那个头、那个线那个地方断了，因为它这个线硬邦邦的啊。但是现在的行情就这样子，有些老板你不给他换点东西，你等下钱都不好收，对吧？我们把洗衣机放倒，把牵引器给它换了啊。我们将洗衣机放倒，准备牵引器啊。这个牵引器这两个螺丝，看到没有？两个十字螺丝刀，不是用十字螺丝刀把那两个螺丝扭出来就行。它那个就是这样子放着的，这个的话是挂在那一个排水阀的那一个上面的，然后就这两个螺丝孔，用十字螺丝刀就可以扭出来的啊。等会我们重新给它，先把线这一头给它挂住，然后把这两个螺丝重新固定到那两个螺丝孔里面就可以了啊。这个钢丝绳我们是怎样挂住的，然后我们就怎样给它挂回去。你把这个白色的拨销先拉出来，然后往下面压一下就挂住了，然后往下面耸一下，它是卡住这个的啊，一只手就行了。挂回去了也是一只手，给它捅进去，卡在这条缝里面，卡在这条缝里面。对，你不要松，你松手，卡在这个头里面，然后再拉回去，这样子挂起来，把这两个螺丝锁起来就行了。这种配件经常坏的，换一个收点钱，很简单。你不换东西的话，50块钱上门服务你就收不到钱了。我们将这个新的牵引器两个螺丝扭了，对吧？线给它接到刚才就是我们测量这个有220伏的电的地方，这个就是它坏的牵引器了。我告诉大家，修这种牵引器啦，我刚才跟他就说这个线特别硬，对吧？它这一个种牵引器啊，还有一个什么毛病？还有一个这个里面这个吸线啊，特别的容易断。我们搞个手了，把这个地方给它扳一下，那一边我操断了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直接扳出来，就看到这一根线已经脱焊了，看到没有？它本来是像这样子给它焊起来的。如果我们想维修的话，或者自己在家维修的话，我们就把这一个线给它破一点皮，这个地方给个打火机烧一下也是一样的，这里手艺够好，打火机也行，不一定要电烙铁，给它搭起来焊起来就好了。这个电机肯定是没坏的，对吧？但是现在搞维修不容易，知道吧？你不换东西根本不好收钱。现在我们就正在接线，接完线我们再试一下机啊。我们将机器组装，进点水，然后再试一下它可不可以正常排水了。倒到单独脱水，给它试一下。排水管就已经排水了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个毛病啊，很简单的一个毛病。好了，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都会第一时间回复到。
感谢观看，再见。